NBA 休赛期正在进行的同时，我们本国的 CBA 联赛也恰逢休赛期，各支球队都在为了自己的阵容进行着最后的调试。而这个休赛期，内援与外援都有了很大的变化。其中内援方面，多名国手都宣布了更换门庭；外援方面，新疆与广州队也分别签下了强力内线。下赛季的 CBA 势必会更加精彩。内援方面动作最大的是新疆男篮，新疆上赛季被广东淘汰后，率先更换了球队主帅李秋廷，与新疆合同到期后选择重新回到上海男篮，而新疆选择了 CBA 老将胡歌尔。国内球员方面，新疆男篮签下了国手曾令旭，曾令旭是上赛季国内球员的助攻王，场均贡献 16.8 分 4.5 篮板 6.7 助攻。同时新疆还签下了两位小将姜文与周翔怡，有人进就有人出，新疆放走了国手西热力江。西热力江上赛季场均贡献 9.4 分 4.2 篮板，下赛季他也将代表广州队出战。除此之外，卫冕冠军辽宁男篮宣布小将赵绿洲将转投江苏肯迪亚，南京同曦签下惠龙儿，九台农商银行拿下浙江稠州银行的夏玉博。外援方面，新疆与广州队的动作也很大，广州男篮签下勇士冠军内线斯贝茨，斯贝茨的半年的薪水就高达200万。新疆男篮目前与 NBA 悍将艾尔杰弗森无限接近，杰弗森曾是 NBA 有名的技术性内线，同时身体条件极其出色，这二人的加盟势必会成为下赛季 CBA 的大杀器。除此之外，江苏肯迪亚也签下 NBA 外线杰罗姆戴森，戴森曾效力于鹈鹕，场均贡献 7.4 分2篮板，他的外线投射能力出色，类型和辽宁外援哈德森很像。北京农商银行则签下了皮埃尔杰克逊，东莞银行签下了北京队的旧将莫里斯。教练方面也是有很大变动，王飞出任山西主帅，青岛签下了福建旧帅范斌，四川聘请了前德国队主帅鲍曼，南京同曦签下外教克拉皮卡斯。